在雾落祖屋底层有一间已经不多见的租书店，由78岁的汪永达伯伯和70岁的妻子张素贞一起经营。这间店一周只在星期三和星期六开店，营业时间从下午4点到晚上9点。一般人如果不稍加留意，可能不会发现这里有间书店。本来是开4天的，因为 COVID 的关系，那我们会有一点担心啊，担心说会中 COVID 什么，所以就少开2天哦，就变成现在的拜三拜六。可是时间很短啊，你只是开4点到9点啊，没有办法，需要在孙子上学放学，他们的时间通常是到了下午才会放学，有时候一般是4点还赶不及啊。老板经营租书店的生意已经有43年，早期在牛车水一带开店，先后搬迁过几次，最后才搬到雾落这里。小小一间店，却收藏着不少书籍。我们一个可以放1500本书，那边差不多有20多个的书，所以是超过30000本了。租回去的比较多是那个武侠小说，就是2.8块的那一种啦，啊，一本我们租2.8块的啦，啊，那种最多人看的，现场看的多数是那些香港的漫画，1本9毛的那种。虽然租阅小说和漫画的风潮已退去，但汪伯这天才开店不久，就有忠实的顾客上门，当中不少是中年人士。他的店其实在雾落山车的，虽然他已经搬迁到这边，我是在网络上找，看名字很熟啊，我就试试看，哎，很熟悉的人啊，熟悉的老板呢，就从我看中学看到现在，所以是挺惊讶找到他了。因为已经很少有了吗？这种店，啊，我看剩下1-2间呢，全新加坡。上网是免费啦，不过屏幕太小，用手机看不习惯。还有没有摸到的感觉，传统的感觉呢，好像回去小时候看漫画的感觉一样，比较喜欢这种感觉，因为电子书就看到眼睛很痛，一直对着荧光幕这样。还有它的品质很差，免费是免费了，不过还是喜欢这样翻来翻去。汪伯年轻时的志愿是开一间书店，那正是阅读风气很旺的时期，虽然梦想成真，但随着时代的演变，书店也逐渐走向没落。小说的流行哦，是在漫画之前的相当多年前的，啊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在牛车水，好多摊那种小小摊的，啊，卖小说的。薄薄本的小说，那个时候就已经有那些金庸的武侠小说，哦，就相当多种，而且很多作家在写，啊，连报纸整篇都是有连载的。最高峰的时候应该是，啊，如果你讲漫画了，啊，是80年代90年代的时候，你的漫画还没有到，就有一大堆的小孩子在那边等了，然后他一送来就是这个买一本，那个买一本。当那个电脑 start 有这些漫画开始连载的时候，哦，就慢慢的你就失去这些，啊，漫画的读者了，因为很多就跑去，啊，看电脑了啦，啊，所以买的人也少了，租的人也少了，连到了2000多年的时候就。整个跌了。Mr. Lim 啊，现在你到家了吗？到了，叫我可以过去了，啊，差不多15到25分钟这样啊。OK 啊，可以啊 ，OK。那现在你要去哪里？Tampines 那边。送书给 customer。这有多少本书啊？
89啊，得到90本的。89哇，你们租这么多书一次过给他看啊？那么从前我的父亲就告诉我，你要开饭店，你就不要怕人家大吃。为了回馈顾客，店里也为顾客提供送书的服务，而且并不额外收取费用。像有些人他们很辛苦了，需要办了几程的换车，然后再走过来我这边才来跟我租书，然后又背回去，我们就想到一个方法， OK 啦，我既然有车，如果不太远的地方， OK 我就直接的送给你，那么你只要通知我你要的书、哦、你要连接下去的书是什么， OK 我就可以送给你了。虽然汪博和妻子平时忙于照顾三个外孙，但是每到开店的那两天却是他们最忙的时刻，也是最开心的时光。我们下定我们很高兴，好像我们第二个家这样。我在家里忙啊忙啊，我租啊租给村子吃啊什么什么，他们送他们回去了，我就去开店。去到店我们很高兴的，就做到晚上啊，好像dinner time 有时候没有办法出去买，他是很忙啊，哎呀就随便买点东西，还是家里有带什么东西吃了，那回来才来吃。在家里有家里的忙啊，不过在店里啊忙起来是最有活力的一种，因为我需要处理的东西多，可能因为我有兴趣的关系，所以我没有觉得辛苦。我觉得说我在店里和我太太两个人在店里工作的时候，是我们最快乐的日子。前线追踪，欢迎您针对任何课题发表意见和看法，以及提供节目素材和线索，让我们为您追踪报道。您也可以到八世界网站重温节目和观看更多视频。